这边一样有一个公差，那我们一样先标示点注解标注公差。好，这符号呢，我们点一下，然后这边有一个这个符号，然后公差是0.01 C， 这边是基准面，按 C， 好，这样子按确定，然后放在这里，接下来再用常用注解，这边有引线，好，引线这边现在就不要5点锁点，或者是锁点也没关系。从这里往右到这里，到这里，好，那我们再稍微把它移动一下就好了。移动这个物件，从这一点往这边移，最后再把它们全部换到标注图层，那其他的这一个可以在其他地方抠笔，例如复制这边到这里，还有这里，从这一点到这一点往右移，好。